凤翼，我就喜欢你这种猛将。要不是你吃里扒外，不对，要不是你背信弃义，两面三刀，见风使舵，那词儿叫啥来着？滚蛋！那叫弃暗投明，叫心系苍生。要你平时多读书，你他妈天天去抓蛤蟆腌猪。算了，我不跟没文化的人计较，回头借我点钱就行。那什么，我想起我还有点事儿没忙完，你们聊。凤翼，职位你随便挑。我观军中尚未有谋士，我愿担任首席军师。大兄，有没有搞错？他这身板当军师，出去不得被别的诸侯笑掉大牙。我意已决，你们放心，我绝不瞎指挥，我就当个不用干活、不出谋划策的闲散文官。好，我就为你特赦。军师祭酒一职，你不用对任何人负责，想管就管，不想管就躺着。快！去把孟卓和允成请来，我要向全天下炫耀我的首席军师。孟德，听说你刚得了一位神机妙算的军师，快让我们开开眼界。就是他，我军军师祭酒苏凤翼。这不是摆旗踏营力挫18路诸侯的天下第一凶将苏云吗？哦，我亲爱的先帝啊，您快看看这该死的曹阿满，他把天下第一猛将管教军师。他一定是疯了！凤翼，你真是特地在这儿等孟德的？这发兵荥阳可是我们临时起意，你怎么可能提前算到？就是，我看你是刚好逃命到此，为了在孟德面前立个算无一策的人设，故意顺杆往上爬吧。凤翼啊，如今董贼退兵，士气低落，若我们乘势追击荥阳，有几成胜算？打不过，0成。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。董卓都被孙坚打成了丧家之犬，咱们3万大军压境，岂有不胜之理？我大哥吕布就镇守在荥阳，还有一位名为徐荣的超级将才，你们若是去了，必败无疑。吕布是他大哥，若我跟凤翼结拜，岂不就等同于吕布也是我曹操的兄弟了？以后谁敢惹我，我直接大喊一声：地来！天下谁人能挡？徐荣，听都没听过的无名下将，我麾下大将于禁，一手刀法出神入化，杀他如土狗，这天大的功劳，咱们必须拿下。凤翼，给我交个底，真的不能打。老曹，徐荣的禁军并未参战，士气极高。我大哥的秉州狼骑更是毫发无损。这所谓的溃逃，就是徐荣布下的口袋阵。你终于汉室我明白，但去就是送死。好，你是我曹营的首席军师，我信你。全军听令，原地驻扎，绝不出兵。孟德，既然你如此轻信一个莽夫的话，那就留在这里看管粮草吧。我与允成去打荥阳，等我们名扬四海、建功立业之时，孟德你可别眼红。大兄，你不带这么玩我们的啊！咱们跑了几百里地来建功立业，他说一句不打就不打了。大兄别怕，有事我曹洪给你扛着，砍也是先砍我，绝对砍不到你。闭嘴！军师之言就是军令。良言难劝该死的鬼，希望他们能活着回来吧。军师，不至于吧？3万多人啊，一人一口唾沫都能淹死那个叫徐荣的，你是不是太怂了？老曹，他们毕竟是你的铁杆盟友，你让袁让在附近留意战局，随时准备接应。记住，如果遇到徐荣，我没辙；但如果遇到吕布，只管报我苏云的名字，可保你们不死。笑话！我夏侯惇凭手中这杆长枪，定能杀出一条血路，绝不需要靠一个外人的名字来保命。凤翼，你既有吕布这等无敌的结伴大哥，又有能号令西凉军的威望，为何偏偏看中了我曹操？袁绍4世3公，公孙瓒威震北方，莫非你看中了我长得帅？老曹啊，你说这话，还不如说你爹是你爷爷亲生的来的靠谱。咋说话呢？我真的很丑吗？没关系的，老曹，只要你不照镜子，恶心的就不是你自己。滚蛋！说真话，没外人。袁绍好谋无断，袁术掌中枯骨。我投靠你，是因为我知道，你未来会成为权倾天下的大汉丞相。你说我会成为大汉丞相，可我曹操现在连一块巴掌大的地盘都没有啊！人要是没有梦想，和咸鱼有什么分别？今日的无名之辈，谁敢说来日不能名震天下？老曹，只要你敢干，爱情会有的，地盘会有的，丞相之位也会有的。我曹阿瞒向来给别人灌鸡汤，今日竟然被这小子给灌了一碗。不过真他娘的好喝啊！好，若我曹操真有当上丞相的那一天，你苏凤翼就是我的左膀右臂，天下人负你，我曹操也绝不负你。别打住！我说了，我是来摆烂当闲散军师的。你想要左膀右臂，我倒可以给你介绍一个，他的能力与颍川荀彧是一个级别，当世最顶尖的毒士，与荀彧齐名。凤翼，此等盖世奇才在何处？操愿三顾茅庐，请他出山。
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就我那个一直跟在身边端茶倒水的管家贾诩。管家，董卓让这等王佐之才去当个小校尉，你让他给你当管家，你们这群人是不是有病啊？哈哈哈哈！活该董卓覆灭！凤翼，你真是老天赐给我曹操的福星啊！老曹，贾诩就在前面。不过不只是他，我还给你准备了一个天大的惊喜哦，还有惊喜！我把整个大汉朝堂最顶尖的人矿全给你打包带回来了，保证你待会儿看了高兴的直接跳起来。凤翼，那是我师妹招姬，这丫头天生丽质，就是从小特别黏我这个师兄，一直把我当偶像。你看，她看到我都开心的跑过来了。哈哈哈！招姬，师兄来了。夫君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人家好担心你呢。媳妇儿真乖。夫君，我粘人的小师妹竟然成了你的人妻。喂，我说两位，好歹搭理一下我啊，这样显得我很呆啊。孟德师兄，你太吵了，别打扰我和夫君说话。打扰了。孟德呀，刚才你张着手像个棒槌一样的画面，老夫和黄甫将军可是全都看见了。老师，黄甫将军，你们怎么都在这儿？这秀恩爱的姿势，我就算是想学，也举不起我那1.65米的夫人啊，太伤自尊了。黄甫老将军，当年操在您麾下效力，没想到今日还能再并肩作战。别提了，这苏小子算到董卓要害我，强行把我打晕，从天牢里绑出来的。老夫兵权已失，以后就先在你这儿混口饭吃吧。求之不得呀！哈哈哈！有将军相助，我曹营大军便有了军魂。这位定是凤翼口中可比肩颍川荀彧的文人贾诩先生，操恳请先生出山相助。曹将军客气了，出山可以，但先说好，我只当文官，坚决不上战场。感情这两个从董卓手里叛逃的武将，全跑到我这儿当文官来了。先生，操对兵法有一事不解。先生大才，操佩服的五体投地。如今凤翼已是军师祭酒，操拜先生为参军，执掌军机。故所愿也，不敢请耳。凤翼呀，你今日送我曹操这份大礼包，实在太丰厚了。以后你就是我曹营的第一功臣。夫君，我饿了，我想吃你做的火锅。好，为夫这就去给你做。我愿意给你当牛做马一辈子。夫君真好。小白，跟少爷去厨房干活。少爷，奴婢在缝鞋呢，很容易扎手的。缝什么缝？那么丑，扔了买新的。快来洗菜。哦，奴婢这就来。你难道是董贼最宠爱的小孙女董白？原来是曹大人，我现在不是什么相国孙女了，只是少爷的私人丫鬟，奴婢去干活了。卧槽，董卓的宝贝孙女当丫鬟，苏云这小子连董卓的孙女都抢，他到底还有什么不敢干的呀？少爷，怎么屁股又不疼了？想闹什么幺蛾子？我听蔡伯伯他们说，少爷您算无一策。您之前说我阿翁活不过2年，还会被一灭三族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你阿翁作恶多端，刨人祖坟，朝野上下恨不得食其肉寝其皮。他一倒台，群狼反噬。若你留在长安被乱军抓住，下场绝对比丢过山贼窝惨1万倍。阿翁，行了，别哭了。我最看不得好看的姑娘哭哭啼啼，只要你听话，跟着我，谁也动不了你。那长得不好看的姑娘哭呢？长得丑还敢在我面前哭，罪加一等。信不信我给他2个大笔刀？少爷放心，奴婢以后一定好好伺候您和招姬姐姐。我说老师、招妻，你们好歹也是名流，这破乱炖真有这么好吃？注意点矜持啊！矜持？你尝一口就知道了。我贤婿这手艺，皇宫御厨都得给他提鞋。没想到我堂堂相国孙女，竟然会在给人做饭中找到成就感。
当个丫鬟似乎也不错。上哪儿去？忙活了半天，坐下一起吃。在我这儿不需要那套主仆规矩。小白，快来！夫君那是为了磨练你的性子，以后董家没人了，我们就是你的家人。凤仪啊，你心中最理想的坐骑是什么样的？等天下太平了，老曹我想办法给你寻一匹。老曹，你指的这坐骑，它正不正经？正经坐骑，能骑着打仗那种。正经的啊，那必须雄壮威武，不仅要能跑，还要会游泳，甚至还得会上天。贤婿别吹牛了，上天入地那叫神兽，不叫坐骑。就是，世上哪有这种玩意儿？真有，我画给你们看。小白，研墨。凤仪，这坐骑叫啥名？长得好睿智啊！这叫压马蝶，一被人骑上，它就会压马蝶压马蝶的叫唤。世间竟有如此奇物，活久见！这画我拿回去慢慢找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今天是我曹阿曼这几年最快乐的一天。救命！救命！完了！快救命！张太守，你们不是去打荥阳了吗？怎么这副惨状？那徐勇的禁军根本没有溃败，他用兵如神，与吕布两面夹击，3万大军仅仅一个照面就被吕布的狼骑冲散了。我大哥和允城身陷重围，危在旦夕。你们可还记得今早军师凤仪说过什么？他说过，徐荣是将才，贸然进攻必败无疑。若非军师和主公极力阻止，今夜惨死在那里的就是我们曹营了。军师真乃神人啊！子莲，随我带1000精兵去救人。大兄，万一碰上吕布怎么办？军师说过，遇到吕布要报他的名字。笑话！偌大的战场，我们怎么可能这么倒霉？刚好就撞上天下第一的吕布。我夏侯惇就算战死，也绝不靠别人的名字保命。全军出击，悔不当初啊！若是我等不轻敌，听了苏军师的话，怎会落得全军覆没的下场？哈哈哈哈！18路诸侯报信，兄弟们，托天富贵就在眼前，想要我主投降，先过我于禁这关。允城勿虑，我夏侯惇来也！袁让！敌军正在合拢，不可恋战。子莲，随我杀出血路。有点意思，这2个使枪的身手，倒是比什么武安国之流强多了。将军，要不属下放一冷箭射他脸上？我这手有点控制不住。不用，正好我那贤弟苏云走后，没人陪我切磋，我技痒难耐，亲自去斩他2人。苏云将军，我听弟兄们说，您跟苏将军切磋时，一直是您挨揍啊。明日你去好忙手下刷马桶，因为你他妈刚才用左手抠鼻屎了，恶心！杀了我的人就想走，问过我没有？吕布，完了，全完了！啊呀！老子今天就试试你这天下第一的斤两！袁让，你带人走，我拖住他。子莲，我兄弟同生共死！一回合我就败了，这简直是一座无法逾越的大山。既然没有新花样了，那就去死吧！几下留人！苏凤仪是我亲兄弟。你认识我贤弟苏凤仪？何止是认识，凤仪现在是我们曹营的首席军师。他临走前交代，如果不幸遇到您，就报他的名字。对，凤仪还经常找我喝酒，说要找我借钱呢。妈的，跟我贤弟这么熟不早说！你们是不是贱，非要挨顿揍才开口？将军，这就放了啊！这可是18路诸侯和敌军大将泼天的战功啊！你这辈子没赢过吗？给我贤弟一个面子，放他们滚！兄弟们，徐荣那边还围了一堆，咱们去那边砍，抢徐荣的战功，全军撤退！媳妇儿，以后我就叫你自然醒，好不好？为什么要改名呀？因为我这个人没啥大追求，就想每天都能睡到自然醒。哎呀，学到了，回去我也要这么撩我夫人。允城，你们怎么伤成这样？孟卓呢？
军师神机妙算。我等狂妄自大，不听军师之言，导致3万大军全军覆没。张邈太守生死未卜。昨日我等大言不惭，说绝不靠军师的名字保命。若非军师的面子，我等早已死在吕布旗下。多谢军师救命之恩。他不仅算到了必败，连夏侯惇等人会遇到吕布都算到了。天纵奇才，我曹营有凤翼，天下何愁不定？大军受挫，联军分崩离析。凤翼，接下来我军该何去何从？老贾，你怎么看？别问我，问你。老夫就是个划水打杂的文官。陶董必败，诸侯联军很快就会作鸟兽散，留在这儿纯属浪费粮草。撤回陈留，在联军彻底溃散前，我们要先找一块属于自己的安身立命之地，闷声发大财。好，听军师的拔营，撤回陈留。上面张张嘴，下面跑断腿，这当首席军师对所有指指点点的感觉，真他妈爽啊！对酒当歌，人生几何？譬如朝露，去日苦多。慨当以畅，忧思难忘。何以解忧？唯有杜康。好日子在后头呢。对酒当歌，好诗，好诗啊！凤翼，这诗叫什么名字？不知为何，我总觉得这诗和我有缘，尤其是这句，简直要刻在我的 DNA 里。能没缘吗？这特妈妈本来就是你写的短歌行，不过现在归我了。老曹，你这每次都掐着饭点来，真当自己家了？凤翼啊，如今大军是安顿在陈留了，可这寄人篱下的日子不好过啊！你说，咱们去哪儿弄一块属于自己的地盘？偷家是不可能的，周围不是有强敌就是有盟友，没有正当理由出师无名，名声就臭了。连你这算无一策的军师都没办法吗？敢问路在何方啊？敢问路在何方？路在脚下。啥玩意儿？我在这愁的头发都要掉了，你还有心情唱歌？路在脚下是什么鬼？天机不可泄露，自己领悟。我操，我他妈哪知道什么鬼？《西游记》就是这么唱的。孟德大哥，快跟我去太守府，我兄长张邈快不行了，他有极其重要的事要托付给你。张邈要死了，张超远在广陵，张邈又没有子嗣，他肯定是要把陈留托付给我。路在脚下，脚下不就是陈留吗？凤翼他居然连张邈会死，我会继承陈留，全都算到了。这已经不是人，这是神啊！凤翼，你的苦心，我彻底懂了，谢谢你。老贾，老曹这是发什么癫？我都不知道我懂啥了，他懂啥了？行了，凤翼，别装了，老夫真是信了你的邪。你明明把陈留的归属算得死死的，刚才还骗老夫说没有地盘，你这城府太深了。我操！你们到底懂什么了？就他妈剩我不懂了是吧？啊！见过嫂子，孟卓，你怎么伤成这样？孟德，我悔不听你家军师之言，贪功冒进，落得全军覆没。我死后袁绍必图谋陈留，你之才胜我10倍，陈留均可自取。不可！操！岂能拿兄弟的城池？孟德大哥，你就别推脱了。肥水不流外人田，你不娶，袁绍也会娶。既然如此，再推脱就显得我矫情了。孟卓放心，陈留在我在。我最放心不下的还是我这发妻呀，未能给他留个子嗣。唉，孟卓，你放心，你我兄弟，汝妻无养之，汝勿虑也。我必用心待嫂，嫂子身后必有我曹孟德。你还想干嘛？你连我老婆都要！快叫大夫！我觉得我还能再抢救一……老曹，你这职业病能不能克制一下？直接把人给送走了。我说的明明很真情实感啊！难道我喜欢人妻的事儿你们都知道了？大人放心，在下陈留第一神医，只要人不死，我就能救活。那个，这可不怪我，我还没施展技术呢。那我现在是走是留？回去吧，叫个道士来。孟郊的丧事我全操办了，能记好叫记，记不好叫风光代办。一条龙父母群红叶林差评修的版式大眼林放山。
我操，兄弟多才多艺啊！你贵姓？在下王辉逢，黄飞鸿。不，王辉逢，你这口音，名字倒是没叫错啊。不仅白得了一个陈留郡，还接受了张邈的兵马粮草。我曹孟德终于有自己的地盘了。凤仪这神机妙算的本事，简直天下无敌。夫人，我去凤仪的新宅子喝2杯，他今天乔迁之喜。目标出现，准备动手。这位大人，这20亩中等良田最少也得8万零88钱，低一文我都不卖。大家都是名流，买东西砍价是必须的。不行，你给抹个零吧。爽快，那就抹个零，8万零80钱。我说的是抹零，不是抹尾。那现在是8888钱。我操！你他妈管这叫抹零？你这是抢劫！瞎说什么？我没给钱吗？这怎么能叫抢劫？这叫斗地主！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去年收买官员、虚报田地、偷税漏税，这要是捅到新来的太守曹大人那里，抄家流放哦。怎么做？你心里有数吧？你明明可以直接抢，居然还给了我8000钱！谢谢大人。凤仪，你什么情况？以前在董卓那里赏小兵100万钱，你连眼睛都不眨，怎么现在抠搜成这样？你懂个屁！以前我是给人打工，花的是董胖子的钱。现在我是老板，一大家子人要养，还有250个私兵和战马要吃饭，一年开销好几百万钱啊！一文钱难倒英雄汉。凤仪，你买这荒地干啥？修仓库，囤木材，做点小生意赚他娘的一笔钱，好养家糊口。囤木材？你莫不是傻了？这年头木头最不值钱，你这钱纯属打水漂。听我一句劝，木头生意水太深，你把握不住。信不信过阵子你会跪着求我高价买我的木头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真当我曹阿满是捡破烂的舔狗了？老夫相信少爷，老夫不觉得他会把自己整破产。凤仪，先不说做生意的事，我今天来找2位军师，是想商量一下曹营未来的政略规划。原让他们打仗行，玩政治太差，还请军师指点迷津。我又不懂政治，你找我有啥用？凤仪怎么可能不懂政治？我是真心求教啊！凤仪，我是真心求教政略规划呀！我真不懂政治啊！你非要问，那不行，你就高筑墙、广积粮、慢称王。那些诸侯在洛阳磨磨蹭蹭，咱们就在陈郊悄悄发育，惊艳所有人，挖他们墙角，抢他们平地盘，夺他们妻女，打他们娃。高筑墙，广积粮，陈卢是4战之地，正需高墙深筹防守。我曹操底蕴不足，正需广积粮草才能立足。这简直是为我量身定制的9字真言战略呀！凤仪这小子太谦虚了，不仅会打仗会算卦，居然连治国战略都如此精通。他就是个6边形全能战士。不过这缓称王是什么意思？难道他不仅要辅佐我当丞相，还想让我称王？凤仪，他脸上是挂了个脸谱吗？要不咱给他找个大夫看看？我看那个叫黄辉逢的就不错，挺好。治不好的话，直接一条龙埋了。他不用担心后事，除了吃里扒外、背信弃义，我这人照顾嫂子其实也很在行的。兄弟们，那曹操身边就一个摇扇子的文官，干掉他，咱们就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功夫再高也怕菜刀，那个摇扇子的大块头一看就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狗头军，咱们职业杀手还杀不了他。上！我说，你们想用老六行为来阴我们2个老六，是你们蠢还是我们瞎？去死吧！你管这座手无缚鸡之力，他输的是凤凰吧？毕竟明天和意外不知道哪个先来，出来混多穿几层防弹衣不过分吧？凤仪，你这属实是有点过分稳健了。谁派你们来的？老子是职业杀手，看你也是天生神力，但4两拨千斤你听过没？接老子一招！4两拨千斤，那万斤你能拨吗？爷爷，我全招，是陈留的世家派我们来的，他们不想曹大人当太守压在他们头上，求您宽大处理。行，
说出幕后主使，我肯定对你宽大处理。看我做甚？我说了宽大处理，找了个这么宽大的地方埋他，是他自己理解错误罢了。凤翼，你的道德底线真的很灵活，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，见多识广。可知道天下有没有那种武艺极高、极其忠心的贴身护卫？贴身护卫，我这不仅有人选，而且他还被称为古之恶来。凤翼，你真有那种武艺超绝、忠心耿耿还不会带兵的护卫人选？当然，勇武绝对超一流，平民出身，为人忠厚。当护卫你放10000个心。快告诉我，此人是谁，在哪儿？你小子掉钱眼里了，100斤不能再多了。成交，他叫典韦，现在就在你陈留张先的残军里当个大头兵。我陈留竟有这等猛人？凤翼，你连天下英雄在哪儿都能算到？凤翼，铁板不要了，不怕再有人暗杀你？问题不大，里面还有防护。你这已经不是稳健了，你是真他妈怕死啊！凤翼，你这新宅子不小啊，快赶上我的太守府了。嗨，也就占地2-3亩，2000平米不到，一家人勉强能伸得开腿。我这人向来不铺张浪费，有个破烂小窝居我就满足了。有没有人跟你说过，你这张嘴真的很欠揍？一文一武，你小子艳福不浅。媳妇儿，岳父大人的风寒怎么样了？退烧了。杀！推出去烧了！夫君，你听错。笑死我了！比其娘之，老夫要宰了你个逆婿！你们2个老六！孟德，你评评理，这小子给了1000斤聘礼，老夫还没捂热，他就唆使昭仪全给我薅走了不说，还搭上了老夫的棺材本，拿钱买了几百套民宅就算了，他竟然买了一堆铁匠铺和工匠，打铁能赚什么钱？老夫去街上卖字画都比他强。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行万里路不如富婆相助，孔夫子撑不起我。岳父你老了，我这叫产业布局，我准备搞个流水线工厂，以后让你当厂长，你就等着数钱吧。碰上你算老夫晦气，什么狗屁厂长，能回本我就烧高香了。老曹，世人辱我、笑我、轻我，我都不悲伤，因为我知道我身后还有你。没错，我永远是你的坚实后盾。好兄弟，那以后陈留的官府铁矿打9折卖我呗。滚！合着你煽情半天在这儿等着我呢。苏将军可想死我们了！别诽谤啊！什么苏将军？老子是读圣贤书的军师祭酒，下次再叫错，我拿羽扇抽你们！今日我遭了刺杀，凤翼推荐了一位天下无双的猛将给我当护卫，据说就在咱们军中。超一流猛将，我们怎么不知道？凤翼连军营都没来过，他怎么知道这儿有猛将？你们不知道的事儿多了，就比如老曹以前在洛阳，最喜欢大半夜爬何进家院墙，偷看人家儿媳妇洗澡。他瞎说的，没这事儿。我操，这小子怎么连这都知道？我还寻思啥时候找机会把何贤要死，去纳隐士呢。军师，既然你说那猛将在军中，他叫什么名字？我这就去寻来过2招。他叫典韦，原本是张庙部下，现在应该并入你袁让手下了。袁让，如何？军中可真有此人？真有，而且据军法官说，此人在荥阳之战中独自一人斩杀了数10名西凉精锐，实乃盖世猛将。天佑我曹孟德！袁让，快把典韦带上来见我！大兄，人带不上来了。为何？典韦3天前就已经从营里跑路了。你说啥？超一流猛将说跑就跑了？亏，血亏呀！大兄，孟卓太守死后，那典韦因为吃的太多，担心大兄你抠门不给他吃饱，所以连夜跑路了。因为怕吃不饱跑了。这要是传出去，天下人得觉得我曹孟德多抠搜啊！快派人去找，只要他肯回来，我赏他10000斤粮食，让他敞开肚皮吃。禀主公，属下找到他时，
他正摁着这头老虎猛锤，硬生生把老虎给锤死了。他舍不得丢，就扛着一起来了。娘的，看我做什么？老子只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文弱军师。你文弱？哈哈哈哈！好，如此雄壮威武，正是我要的护卫。俺听同乡说，您赏俺万斤粮食，还管饱饭。只要给饭吃，俺就保护您。来人，赏粮食万斤，以后你就叫老典，做我的贴身亲卫。老典，想当主公的护卫可没那么容易。我们军师说了，你武艺超群，敢不敢打上一场？打赢了，年年有肉吃。既然说到这个，那俺就不困了，你们随便上。太强了，这家伙简直不是人！还有谁？主公，军中最强者是谁？俺要挑战他！这位先生好生强壮，俺想挑战一番，不知可否赏脸？打起来，打起来！嚯！先生，你平时一般用啥武器？武器？哦，我一般拿到什么用什么，比如大点的棍子就很好。好，既然先生用棍子，那俺老典也用棍子。单手挥舞200斤旗杆，原来他刚才跟我们打，根本没尽全力。这玩意儿不错，一扫一大片，安全又方便。不会吧？他该不会是想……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可是几千斤的大树啊！我操，这他妈还是人吗？来，老典，让我们大干一场！大干一场？干个屁呀！在这棵树面前，老子就像一只苍蝇，他连苍蝇拍都举起来了，你让我拿头打呀？俺认输！敢问先生在军中身居何职？可是极其厉害的武功教头。嘿，我是咱们曹营的军师祭酒，是个文官。你是军师，那他们是啥？他们都是武将啊，就我一个是手无缚鸡之力的文臣。俺悟了，难怪人家说这年头军师都惹不得呀！累死老子了！武将一大堆，却连一个能独当一面的谋士都没有。这陈留的大小政务全压在我一个人头上，迟早要猝死。不行，凤仪拥有惊天伟地之才，他肯定知道天下大才在哪儿，我必须去找他。走，老典，陪我去凤仪家里走一走，我要问问他哪有能人志士。主公，冒昧的问一句，您去找军师，那什么中介费准备好没？完了，苏扒皮又要大出血了。这一次，他到底会给我介绍个什么神仙大才啊？着急呀，你爹我迟早被你家这败家玩意儿气死。你可知道爹爹我最近视力下降到什么程度了？爹爹怎么了？老夫打开钱袋，竟然连1文钱都看不到了，全被这小子给薅去买那堆破木头、破铁匠铺了。岳父，别慌，我已经跟老曹拿到了打折的官府铁矿，我向你保证，等我这件神器做出来，钱立马滚滚来。哼，少给老夫画大饼！你小子记住一句话：投资有风险。投资奉先？岳父，你疯了吧？我投资那3姓家奴干啥？岳父，这叫老爷摇摇椅，我专门为你发明的真皮沙发，你躺下试试，包你舒服。还真舒服，这感觉简直就像回到了母亲的怀抱。要再来壶酒听个曲儿，那就更完美了。不愧是见过大风大浪的名士，真会享受。你小子还算有点笑。呸！差点上了你的当！别以为坐个破椅子就能抵债，我的棺材本必须还我！我养大个女儿容易吗？放心，实在不行，
我手里还有个能号令天下的大宝贝，随便卖给哪个诸侯，保你下半辈子吃香喝辣。这特妈才叫生活，我那充其量只能叫苟活。难怪这小子死活不愿管事，这老年生活过得也太爽了。不好，这椅子能消磨人的斗志，此乃邪物。等会儿走的时候，我必须把他带回城主府，亲自镇压他。凤翼啊，无事不登三宝殿。最近我忙于陈留政务，身边实在无人可用啊。所以，你想让我帮你推荐治世安民的顶级文臣？知我者凤翼也，你可有推荐？有，而且还是我之前跟你提过的那位，可比肩汉初张良的王佐之才。凤翼，你倒是快说啊！那位可比肩张良的王佐之才到底是谁？告诉你也行。不过我最近得了一件至宝，正愁找不到买家呢。黑心中介，杀千刀的奸商，这特么不就是要情报中介费吗？嘿嘿嘿，这木头一看就来历不凡，有眼光。这木头被天雷劈过，用来雕刻效果一流，所以我给它取名叫雕雷老木。你出多少钱？什么狗屁雷击老木？哼！你当孟德是傻子，会花钱买你这块破木头？传闻雷击木辟邪，我出10斤买回去给闺女戴，如何？10斤？你打发叫花子呢？一口价100斤，拒绝还价。前几天买铁矿你还说亲兄弟打骨折，今天怎么就100斤了？亲兄弟明算账，1分钱1分货，100斤的情报就是100斤的质量。好，100斤就100斤，回头去城主府拿。一块烧焦的木头能卖100斤，老夫若是找根长杆子，站到屋顶上去引天雷劈木头，岂不是发大财了？你们聊，老夫去书房研究点引雷致富的大项目。钱也答应了，现在能说了吧？是谁？在哪儿？荀彧，字文若。100斤你就给我推荐荀彧？谁不知道他是王佐之才，还用得着你推荐？问题是颍川战乱，荀家高层早就跑没影了，我派人翻遍了颍川都没找到，你这不是纯纯骗钱吗？哼，你们不知道在哪儿，但我知道啊。所以这100斤买荀彧的具体坐标，亏吗？凤翼连颍川都没去过，居然能算到荀彧的下落。这种足不出户便知天下事的神鬼莫测之术，太恐怖了！快告诉我在哪儿！冀州。冀州，那可是韩馥的地盘，具体在冀州何方？若能请他出山，100斤确实血赚。具体坐标我可以告诉你，不过我这儿还有一个买1送3的顶级谋士隐藏大礼包，老曹，你想不想要？老曹，别激动，你这样很容易被我牵着鼻子走的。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又忍不住想坑你钱了。这小子居然还会反省，他人还怪好的嘞。100斤的怨气好像少了点儿，只要他别再坑我就行。尝尝我这酒。这黄酒，酒中带着一股极度狂暴的雄性骚气，加了大洋之物。内行，加了猛虎的纯阳精华，之前的虎腰和虎蛋我也磨成粉混进去了。荀彧是个极其聪明的人，别人还在洛阳争权夺利，他早就看出了危机，带着族人去了冀州的邺城，在韩馥的眼皮子底下隐居。哎
呀，我怎么没想到韩父和荀家是同乡，去那儿避难合情合理啊！哎，我这100斤亏大了。既然荀彧这么厉害，我能请得动他吗？他隐居邺城，却时刻关注天下局势。你只需要把你刺杀董卓、追击西凉军的事迹，再加上我和我岳父黄甫将军都投靠你的消息告诉他，再给他画大饼，他绝对跟你走。凤仪啊，你简直是我的排忧解难神仙军师。若你不摆烂，我哪还需要去找别人？一直摆烂一直爽，当官就为了享受生活，人生不过100年，何苦那么累？每个人追求不同，既然如此，我这就动身去邺城寻荀彧。我说老曹，你来一趟不顺我点东西，浑身难受是吧？你坑了我那么多钱，我顺你壶酒咋了？老曹，这就走了？我这儿可还有3个和荀彧、贾雨同等级别的顶尖谋士下落，你要不要？你说什么？和荀彧一个级别，而且一下就是3个？凤仪啊，你拿这个考验我这老干部，我怎么受得住考验啊？冒昧问一句，能打折吗？一下3个顶级大才，而且10成把握能挖到，我不涨价就算好的了。这也是我苏氏情报中介公司刚开张，开业大酬宾，加上你刚起步，不要你998，也不要你888，3个打包只卖你300斤，还不划算。不要我可卖给别人了啊！空手套白狼赚我300斤，但特妈3个王佐之才根本无法拒绝啊！300斤就300斤，成交！他们是谁？怎么着？痛快！小白，快去研墨拿支笔，我要起草价值300斤的欠条契约，不然我怕老曹等会儿知道招揽方法后会反悔砍我。老曹，亲兄弟明算账，签字画押，这3个顶尖谋士的消息就是你的了。哼，咋的？还怕我曹某人赖账？对啊，我怕你等会儿听完想打我，咱们办事还是敞亮点好。这3人分别叫戏志才、郭嘉、荀攸。好名字！快告诉我，这3人分别在哪儿？我该如何去请他们出山？哦，很简单，郭嘉和戏志才是荀彧的至交好友，荀攸是荀彧的侄子。你只要先挖到荀彧，然后让他写封信，这3人妥妥就来了。让荀彧写封信就好了。我操！感情你啥都不用干，就凭荀彧的面子，空手套白狼骗了老子400斤，老子没见过比你黑的奸商。今天你不就见到了？别得了便宜还卖乖！我不告诉你，你能找到荀彧吗？韩父可已经去冀州了，去晚了就没你份儿了。老典，快醒醒，干活了！让我来吧。我操！俺好像梦见被人打了，这脸咋火辣辣的？老典，你怎么了？做噩梦了？别怕别怕，谁敢打你？你肯定是侧着睡久了，脸部血液不循环。好兄弟，你人还怪好嘞！这特妈是什么极其不要脸的混蛋啊！这味道有酒香，还有股极其刺鼻的焦糊味儿。这小子在干嘛？这败家玩意儿肯定又在发疯酿酒，不干正事，天天研究怎么败光老夫的棺材本儿。哼！你们现在笑我，等老子把这高度医用酒精提纯出来，你们就知道什么叫降维打击了。关上门，悄悄努力，我要惊艳所有人。这可是拯救千万伤兵生命、赚取天下诸侯暴力的超级神器啊！凤仪果然神算，荀彧真在此地。只要拿下他，我曹营的智囊团就彻底成型了。我曹孟德要螺旋起飞了！还请通报一声，陈留太守曹孟德特来拜会王佐之才，荀先生。文若，老乡来看你了。今日前来是有一件极其重要的大事想请教你。文杰有功与这等大才辅佐，何须问我？如今董贼势大，天子受辱，原本出于我商量，要不要废了当今皇上，拥立幽州牧刘虞为新帝？你觉得这事儿能干吗？此事文杰没与公羽商议过吗？感情巨兽劝过了，这头猪根本不听啊！袁绍想立新帝是为了自己掌权，你韩服跟着瞎掺和什么？其实我心中已有决断。此人果真愚蠢，实非明主。老爷，门外有个自称陈留郡守，名叫曹操的人求见。曹操，
他半路退出陶董联军，跑冀州来做甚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可失礼。某亲自去迎。好一个气度非凡的王佐之才，我曹孟德必得之。其貌不扬，却自带王霸之气和果决，天下大乱，或许这才是能匡扶汉室的主公。贵客远道而来，欲有失远迎，曹大人快请进。卧槽，他果然在这儿！凤翼城不欺我，这家伙肯定是来挖墙脚的。文姐在此啊，虎牢关一别，许久未见了。孟德啊，你不在前线作战，跑来冀州干嘛？哎，诸侯联军只顾饮酒作乐，止步不前。吾与张茂孤军深入追击董贼，惨遭伏击。如今张茂身死，我只能退守陈留。董贼不死，汉室不正。天子蒙辱，实乃我等臣子之罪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曹操孤军奋战，苦心救主，你韩馥带着10几万大军跑回来，还盘算着废帝立，你俩的格局简直差了10万8千里。既然文若有贵客，那我就不打扰了，下次再来拜访。宫羽，你怎么了？一直眨眼作甚？莫不是得了眼疾？哎呀，可是眼疾也不会引起咳嗽啊！你这病得不轻，你他妈才有病，你全家都有病！这猪脑子带不动，我是真的带不动了。文杰慢走，赶紧带宫羽去看病吧。回见，回见！主公糊涂啊！老天爷将智慧撒满人间，唯独主公你撑了把伞。宫羽何出此言呢？我怎么了？某人老远跑来，摆明了是来招揽某人的。主公，你抢先一步到了，不仅不开口招募，还把舞台让给某人。哎呀，宫羽多虑了，曹操才几块地盘，他怎么跟我冀州牧比？连我都招揽不到荀彧，他曹阿瞒岂能入得了文若的法眼？咱们还是赶紧回去，防着点袁绍和公孙瓒吧。我总感觉有刁民想害朕。俊义，我算是明白了。荀彧为什么宁愿在家待业，也不愿辅佐主公了？先生莫急，只要你不吊死在一棵树上，就不会悲伤。我张合的人生信条就是打不过就跑，坚决不抵抗。只要我活得够久，熬死了吕布和那个叫苏云的，我就是天下第一。比其娘之，你还真是人间清醒啊！这一届的猪脑子主公和摆烂将军，我是真的带不动了。孟德公心怀汉室，让禹敬佩。若是让禹早些遇见孟德公，又何必来冀州避难呢？高山流水遇知音啊！文若操斗胆问一句，你可愿跟我一起去恢复那太平盛世？云有疑问。若有人因为救不出天子而选择废帝另立，怎么看？狼子野心，此等乱臣贼子与董卓何异？当诛！没有实力却想拥立新帝，无非是想挟天子以令诸侯罢了，皆是蠢材。哈哈哈！公之所言，正中御心。那些乱臣贼子，当诛！感谢孟德公赏识，禹愿追随明主，效犬马之劳。操得文若，如高祖得张良，真乃吾之子房也。文若，你可知百骑结营的苏云、苏凤义？天下第一凶将，谁人不知？欲听闻他投在了主公麾下，想必主公定是将几万大军交与他统帅，让他独当一面吧。那个文若啊，他确实很猛，但他不是将军，而是我麾下的军师祭酒。啥？天下第一猛将在曹营当军师？我操！主公到底会不会用人啊？他让个2米高的莽夫当军师，那他带我这文若书生回陈留，不会是让我去前线带兵打仗吧？文若，你听我说，我也不想他当军师啊，奈何他给的实在太多了。主公，禹还有一事不明，禹来冀州避难极隐秘，您远在陈留，是如何知道我在这儿的？哈哈，这全是我那算无一策的军师苏凤义算出来的。文若，我知道你离开颍川前曾对族人说过一句话：颍川四战之地也，天下有变，常为兵冲，宜急去之，无久留。主公，你真的是算到的，竟一字不差。我操，这种让人震惊于自己能力的感觉，太他妈爽了！400斤，这钱花得太值了。装逼如风，常伴无身啊！区区测算之术，雕虫小技罢了。主公，你这能力实在诡异。不过，你能知道我当初说的话，应该是听我荀家哪个族人说的吧？文若，我刚才又算了一下，我发现有3颗将星在颍川上空闪烁，而且
与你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哦，大白天的哪来的将星？可算出了他们的名字，只要说得出来，我拼了命也帮主公把他们弄来。等的就是你这句话，一言为定。第一人名唤戏志才，第二人郭奉孝、郭嘉，这第三人正是你的侄儿荀攸、荀公达。敢问文若，这三人你可认识？主公神机妙算，玉彻底服了。这三人皆有惊天畏地之才，玉这就修书，将他们一并请来陈留。哈哈哈哈哈！有文若为我排忧解难，比某些只拿钱的黑心商人强多了。主公，既然你能算天机，那何不看看董卓何时死，汉室何时能复兴？哎呀，我哪知道凤仪又没告诉我这题的答案啊！哎，国运不可测，但文若要相信事在人为，只要我们努力，就能做大做强，再创辉煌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。好，主公好志向。主公，起床没？欲陪您去城内和军营巡视一番。咦，主公怎么这副气色？抱歉，文若，昨夜操劳过度，忙着耕地呢，今早实在太累。没想到主公身居高位，尚且如此勤政，还亲自下地耕耘，玉实在是佩服啊！哎，这种事儿不亲自去做，总不能让别人帮忙吧？毕竟年纪大了，搁以前，我哪里会觉得累？主公，看到您如此劳累，玉羞愧不已。主公若是今夜还需要耕地，您可以叫我，意愿为主公分担忧虑。虽然我不常下地，但和主公一起体验生活，又有何不可呢？我操！这文若看起来斯斯文文、一表人才的，居然是个衣冠禽兽！他居然想跟我一起耕我家的地！文若，我想了想，一起耕地这种事断然不行。你耕你的，我耕我的，切莫乱了规矩。主公不必当真，我这身体虽然不算弱小，但也确实耕不动的。唉，年纪轻轻就耕不动了，真惨。文若大义，回头我找凤仪问问，他深谙此道，或许能让你重新强壮起来。将是好将，兵也是好兵，只是校场中央那棵干枯的粗大旱柳，为何倒在地上没人清理？哈哈哈，问得好！这棵树正是凤仪和老典单挑时以一己之力倒拔出来的。倒拔垂杨柳，这怎么可能？人力岂能做到？先生，主公没骗你，俺亲眼看到的。全军留着这棵树，就是为了敬仰居师的勇力。主公，咱们曹营虽然有兵有地，但目前应该还没有定下合适的战略大方针吧？就像瞎子一样埋头乱撞。史玉苦思一夜，特意制定了一套崛起方案。只要主公按玉所说的走，必然能在这乱世站稳脚跟。那个文若啊，你可能白熬夜了。战略方针我们好像已经有了。什么？有了？不知是何等惊世骇俗的方针？主公可否说来听听？主公，玉以为我军当以内政为主，练兵为辅。咱们占据陈留，应暗中发展，静观天下局势，伺机而动。主公，可是我这方针不对，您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对，很对，我知道的。这不就是高筑墙、广积粮、缓称王吗？这就是我陈留的方针啊！高筑墙、广积粮、缓称王，仅仅9个字，居然将我熬夜苦思的战略总结得如此完美，而且更加高瞻远瞩。主公大才啊！没想到您竟早有如此完美的方针，倒是玉班门弄斧了。敢问主公，此等绝世战略是哪位大才所想？某必要去拜会一番。好不容易装个大逼，要是告诉你这都是那个肌肉莽夫凤仪说的，我以后还怎么在你们文官面前混？主公真乃神人也，玉心服口服。哎，文若啊，千万别跟武将们说，这乱世偶尔藏捉才是明哲保身之道。
咱仨确定要在这儿一直凹造型吗？这跟马戏团耍猴有什么区别？有这时间，咱们去风月雅所喝2杯不好吗？你问我，我问谁？我他妈也是第一次出来上班打卡。龚达有经验，他说怎么装就怎么装。哦，对了，回头去风月雅所记得带我一个。2位贤弟放心，为兄当年就是靠这手视觉欺骗之法，硬生生把自己的身价抬高了数倍。这年头的老板就喜欢咱们这种看起来高深莫测的，信我的，准没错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让3位先生久等了。曹有失远迎，今日得见3位大才，曹某3生有幸啊！看到没，信哥的准没错。瞧这老板，这逼格拉满了吧？见过孟德公，得4位大才，天下何愁不定？快，里面请，随我痛饮300杯。3位先生皆有惊天畏地之才，操厚颜恳求3位出山相助。有愿与叔叔文若一同，为主公效力。我细致才乃罪臣之后，世人皆唾弃鄙夷。孟德公若不嫌弃，制裁！英雄不问出处。以后我曹孟德不仅是你的主公，更是你的知心好友。士为知己者死，某必呕心沥血，不负主公厚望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来人，上酒，今日不醉不归。凤啸，你呢？与兄弟们一起共事如何？图谋天下，我可没这闲情雅致。我的毕生梦想是画尽天下的极品女魔胭脂图。我今天来只是给荀大哥面子，过几天我打算去冀州投奔袁绍看看。你疯了！说好一起投奔的。此等大才，不能为我主所用，便不能留。人各有志，操绝不强求，不得奉孝相辅，实乃操毕生之憾。若有疑问，操必言无不尽。曹公敞亮，那临走前问一句，此间可有顶级女魔乎？有，奉孝远道而来，我请客，去高雅教坊耍耍。曹公，其实我久闻你军中有一猛将叫苏云，听说他刚娶了天下第一才女蔡昭姬，就冲他这绝美的媳妇儿，哦不，就冲他的武力，快带我去见他。你他妈想死啊！他身高2米，能倒拔垂杨柳。你敢惦记他媳妇儿，他能把你手撕成碎片。